烈焰湖光，空蒙山色，两颗璀璨的水明珠呼应着同样的诗意中国，拔节挺立，层峦叠翠，两座秀美的姐妹山倾诉着美丽神奇的传说，风味独特，回味悠长，愉悦味蕾的美食传承着祖祖辈辈的舌尖记忆。海韵古音，情深意浓，与生俱来的乡音澎湃着同气连枝的亲缘，同宗同源，文脉相通，遍布两岸的文化基因承载着民族的图腾，精神的皈依。几度分隔，奋起抗争，齐心御辱的英雄壮举，锻造起自立自强的中国心、民族魂。海峡浅浅，润泽着血浓于水的根脉；魑魅汹汹，割不断连接母体的包衣。守护山河美景，守护人间美味，守护中华美德。中国人民解放军永远是捍卫祖国统一、守护两岸福祉的坚定力量。